还有12号的单体部分，还有6号的。好，我们说的有一句俗话说“行百里者半途”，有没有人知道这个？行百里者半途。好，大概这个成语的部分，我不要再，我想不要再看了哈。我也知道这是什么意思。行百里者半途。那为什么我要这么急的？好，当各位老师休息的时间，为什么这么急的要给各位老师看这种上课的实况呢？因为我想除了陈老师之外，其他的老师完全都没有上过战场。那现在我手边就有3个补习班，我才跟一个班主任聊到天。我礼拜4的时候到我们理事长那边做了一下，因为要缴那个补教学会的会费，我就到我们理事长那边去做一下，稍微聊一下作文。然后我就跟他讲最近的近况，要开作文师资班，已经在上了什么的。他说：“那你那个老师可不可以来上？”我说：“还没结训。”啊，没有关系，我们当初也是这样啊。对啊，我们当初何尝不是这样？我上课上到一半，我就跑去教作文了。那陈阿凤也是理事长，那他当初他在教，他可能是教粗心算嘛。当初在教粗心算的时候，学到一招半式就开始在闯天下了嘛，对不对？我们何尝不是这样走过来的？从来没有一个都学到非常的完整。然后才下海，才下去教啊，所以我自己觉得，就是他就说没有关系，我们都叫过来人，他说只要韩老师你训练出来的，我都用，啊，那学生半只都没有国话讲，他只是说他想要开这样的一个作文班，啊，他招生的对象就是以他的那个安亲班的学生为主。然后他再利用他的 LINE， 再去跟其他的班主任讲，马上又有好几个班主任跟我联络，所以目前手边有3个。然后最确定的是在龙井那个地方呢，那个班主任跟我是黄埔一期的同学啊，当初我有学过3万块的那个作文师资培训班，他是跟我是同班同学，8个同学缴的是3万块，有4个最后都开业。啊，他是其中的一个。这个女主任呢很年轻，我都到她那边教过。啊，当我在刚开始教作文的时候，我都跑到龙井乡那边去教过。她是最确定的，有8只猫。啊，目前有8个可怜的孩子，准备要让各位老师读啊。然后呢，讲是讲对拆。好，我现在跳着讲啊。各位老师先翻到这里，倒数第3页，这里有一个语文家庭游戏，这里有没有？语文家庭游戏的旁边这里有一个就是完成作文班师资培训毕业证书。我们分2张证书，一个是结业证书，结业证书不考试，你有来人情，我都会给你。你来4天，你只有来1天，我都会给你结业证书，你要把2张照片交出来啊。这是结业证书。那毕业证书呢？毕业证书第一个要有口试，占60分，啊。第二个不是口试啊，笔试。第一个笔试，那我题目已经出到一半了。题目都很简单，都是我上课的内容，很简单，你只要用正常人去思考，应该不会有太大的问题。那第二个观摩就是开课，观摩占10%，那观摩呢？观摩就以下的时段，有周4、周5、周6。如果你想要领毕业证书，你来下课后找我。不好意思，我请各位老师一定要主动，你要来找我，你要找我，你有意愿想要领毕业证书，我才有意愿能够帮你去
有其他的作文班想要作文老师的，我会针对这些想要，因为你是有心想要去教了嘛，对不对？那想要拿这毕业证书的，那我会以这些老师为优先，那这个，但是呢，你要来看课呢，就是看我们这些老师上课，看4次，2次是语文，2次是作文，连续4次。这个时段你只能挑一个时段，你不要全挑，你只挑，比如说我就礼拜4晚上这个时间有空，那你就固定礼拜4的晚上7点半到9点这个时间有空。有的老师是林宜虚老师，我还没有跟他商量，所以我不知道哪一个如果你挑到的时段是林宜虚老师，我可能会再问看你有没有想要别的时段。宜虚老师是哪一个时段？因为这个礼拜4有点是会老师啊。会老师呢小几？小4升5啊。那会老师我可以直接跟他讲没有问题。还有宜虚老师的时段？宜虚老师有一个7点半到9点4，他是5升6啊。我有写吗？应该那时候你是说，就以我跟阿慧，很想要以你跟何伟为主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就 OK 了。我的5点到6点半是宜虚老师哦。好，还有除了如果你真的礼拜5的7点半到9点，你一定要这个时段，你非要这个不可，那我再跟宜虚老师商量。如果没有的话，因为我还没有跟宜虚老师商量，我不能替你答应。那如果没有的话，你觉得礼拜4也可以，礼拜6也可以，礼拜5的5点到6点半也可以的话，那么问一下，张老师他礼拜7月开始的那个17点到6点半啊，会开一个小3班。那是新班嘞。对。新班可以开课，我们只会一个时段，我只会开放一个，我为了避免影响其他学生，因为他们都是来缴钱哦，我不希望影响他们上课，老师一定会被影响，所以，那如果焦老师愿意就太好了，我们把这个时段补上去，就是补啦，就是这个啊。就哪一个？就是第2个礼拜5的。礼拜5的5点到6点半，好，这个是小几的？小3，你可以光靠这一些，2升3。然后礼拜4是小几？礼拜4的然后老师是4升5。4升5。礼拜5呢？礼拜5 7点半到9点，那个张老师是国中班哎，然后可能是我的吧，我就是4升5。4升5，那就是你的4升5以国小为主。礼拜6呢？也是4升5。4升5，好，那这样就没问题了。这4个时段。你要挑哪一个固定的时段，然后连续听4节课。我没有毕业证书不强迫发所以你听一定要来领毕业证没有哦。但是如果你想要领这毕业证书，表示你真的很想要当作文老师，我渴望拜托韩老师你要给我派班给我来，有没有哪有现成的孩子，我就上战场去杀敌了。所以眼前就有3个，我再随便提一提，就有3个补习班要跟我要老师了。学生人数除了第一个龙井乡的确定人数之外，其他都不确定。未定之天，有一个跟我讲，一个在永安国小，一个是在南屯路这里，叫做那个永春嘉义园那个什么路，黎明路，有这3家是确定的。那学生人数多少？只有龙井的才确定，目前8个，那只有多归少然后目前谈的都是对差，我跟那些班主任讲都是对差，对差就是你这个月学费，如果你收的是1000块，4节课，1节课多少钱？你们数学，4节课每1节课是多少？250，看对差的话，1人多少？好，我现在教各位老师要去应征的时候。如果我就跟你讲，我假设你要去哪一家应征，我觉得你可能因为龙井的一定先派嘛，好，你要跟龙井的陈主任谈的时候，我会教你怎么谈。我现在教大家一次，我是觉得以诚实为原则，包括陈主任，
我对作文教学很有兴趣，很有热忱。我是什么学校毕业的啊？那我上了这个韩老师的课，我觉得兴趣。以前我曾经就教过小朋友作文家教的作文了啊。那现在又上过韩老师这种4天的课程，我觉得没有问题。然后我来这边应征，然后应征做老师啊。那他就可能会跟你谈啊，就是说，那你希望薪水是怎么算？我薪水应该是我来问你好了。韩老师，那你的作文要怎么上啊？你都怎么上？我的作文好，先请那个陈主任看一下，我已经会准备的，我12堂课的讲义跟教材我都准备好了。这一周的上的3张讲义，这一周上的作文题目。第1堂课是下课10分钟，下课10分钟的阅读测验，下课10分钟譬喻法，然后下课10分钟的成语，我会把它印好，然后放在20页资料库。然后呢，这是第1堂讲义，第2堂就是我的那本书叫做下课10分钟啊，然后第2节课呢叫做什么什么，然后这个是我的讲义，我一定会先准备好准备好这。暑假班我会准备14堂课，像那个陈主任，他就是要开暑假班，暑假班有8个学生在等着你，你就是开14堂课给他，然后就跟他讲说，这是我的教材，请恭请主任阅览，好，那就发一发。问题耶，因为我们学生家长都通常会反映暑假都有暑假的作业要写，那你会辅导他吗？当然会啊，所以说如果可以麻烦主任跟这些家长讲，我也会有机会跟这个家长联络，因为基本上上完第1堂课之后，我就会跟这些家长联络了。我那时候就会提醒他，有暑假作业的话，请他提前跟我讲，我可以抽换里面的讲义，比如说他要写游记，我就会安排，其实我这14堂课里面就会安排1堂游记，1堂日记。有1堂是游记，1堂是日记，几乎可以应付他暑假作业的需求。所以我会大概再问一下他们的暑假作业是什么题目。如果还有我没有教到的，我会在后面的课程再做抽换。如果没有，大部分都是写游记1篇，日记1篇。那这个在课程里面我就会教到了，就要把我的课程改好的部分，不要请假，改好的部分回去再抄1次，他的作业就完成。那如果说如果我来不及抽换的话，我也可以请他私底下来问我，我可以私底下再教他，再帮他收集这方面的资料。比如说，这个小朋友要写新学期新希望，那我就会找新学期新希望的作文的那个讲义，然后私底下再趁他下课，请他留下10分钟到20分钟，我会教他写，然后教他写完之后，叫他回去写，写完了之后下礼拜大家给我改，这样子。投稿吗？暑假的部分可能不会，那以后的话，常态班的部分我会让他慢慢在有这样的一个方面去。如果他私底下想要投稿，我会帮他改，然后我会跟他讲，就是微博日报现在都用打电脑了嘛，对不对？我会给他请个网址，那基本上国语日报的网址我会给他，你可以私底下。我会鼓励学生，如果他对写作有兴趣，他开口之后，写好之后让我改，然后再让他投，好吗？知道韩老师你的钟点费怎么算？我的钟点费的话，我一个人只要100元就好。100元。对，我只要100元就好。因为我本来跟他谈的是125，没想到100元他已经赚到了。他心里面已经切实，对不对 ？QDR 如果他又找不到其他适合的老师，那就用我又便宜，又好用，又诚恳，当然，我老实讲，我虽然没什么教学经验，可是我有看过韩老师他上课的过程，没有说谎，真的全部都有看过。我有看过韩老师上课的过程，然后我相信对这些小朋友，我应该是游刃有余。
班主任您好，您教3个人位置，给你收300分，廉价啊，你不用担心，你就1个，我就给你收100分。如果你只招1个，你就给我100分。我有信心，在学期结束之后变成20个。眼前我没有放在眼里，因为我是临时啊，所以我相信他会人数慢慢增加。我上了1堂课之后，孩子们会泪流满面的同学，抱着其他的同学一起来上，我相信没有问题。所以人数不拘啊，但是我有一个上限，我不希望超过20个。为什么不能超过20个？因为我们要求教学品质。我眼里看的都是学生，不是钱啊。虽然说40个我更爽，但是这样子会让我的教学品质低落，违背我教学的原则，铿锵有力，非常骄傲。而且我心里在想，最好只来3个，我较好看。我无啥经验，你来30个，我听死，对不对？30个人的那种学生掌握度。跟3个人的掌握度，对不对？我当然希望一来就3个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说人数少一点没关系，可是我讲的那种感觉，亏就不赶快了，对不对？哦，那人家都要要求最基本都要600块啊，起码的班我都不用，对不对？班主任没关系，您尽量招，我一定会全力。你们有要什么问题吗？对啊，对，就是这样。没有啊，因为他会说，我考虑。我刚刚考虑完了之后，我想80%应该会找你，因为现在做老师好难找，好难找。那班主任如果找不到做老师，那8个肥羊就让他跑，对不对？找不到做老师就只能让他跑。他虽然龙井虽然有点远了，就是他那个游园路，老师知道吗？游园路。就是台中的那个，就是我们这边不是有大肚山吗？大肚山的山路上，啊，那条路叫游园路，他就在游园路上。我就在那边教陈佩君，那个以前他是我们的同班同学哦，黄埔一期的哦，跟他自己家里有钱，因为要小，啊，你爸爸我都要，啊，他们家大概占地的200平，啊，那他有那时候他也没有立案，现在已经立案了，但以前还没有立案的时候。然后呢，请我过去教，对不对？然后我跟他当然是对拆了，这有什么好说的啊？那就是类似这样，我在那边有2个班，我教了1年多，从这边骑摩托车上去大概要25分，啊，还好了，其实还好。还有开车的更快，有开车的话，从那个游园路那个南边那个绕上去就到，有什么问题？应征有没有什么问题？你要有信心，你不是说让我试试看好吗？我的白花花，我肥羊让你去试，对不对？要试死了怎么办？你要说交给我没问题，要有信心，你要有那种企图心，要那种魄力。班主任最欣赏的就是有信心的老师，不是唯唯诺诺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啊？什么？你这讲话就讲袂清楚啊！你搁要来上课，惊嘛惊死！你了解吗？啊，就是要有信心，要有气势，啊，那个无去惊啦。当初那个张老师，他到大3，他大二就可以教作文了。对啊，我就没有看过他的害怕过的，哦，毫无惧色，看起来明明是很青涩的脸庞，那才21岁而已。对啊，这小女孩，可是你看她讲话啊什么的，就有那种大将之风。哎呀，我21、22岁要跟我一块女床，上台会懂，对不对？那我跟她在谈啊什么的，她大4的时候我就把她挖过来，我怕她大学毕业之后跑到别的地方去，对不对？大4的时候我跟我老婆亲自到园林，大3了，大3我亲自就到园林去，我老婆跟她过3个小时时间，跟她坐下来全谈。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好不容易跟他挖下来，然后他就过来我这边啊，后来呢1年的时间嘛，将近1年的时间，就是要从那边要回来，
2年，哦，快2年的时间。啊？毕业后还有1年。哦，毕业后还有1年哦。对，你看这个时间，他现在。那好心车从永靖把你坐山骑永靖车到这里。永靖，你知道多远吗？是从这里龙井2倍到3倍的距离哦。你说龙井好远哦，骑摩托车。那个张老师，我的天啊，不一样讲啊。好啊，你应征得上，我就让你去啊。那你也没有驾照啊，你就只好坐公车。你有考驾照，我就让你去了。对，你没有驾照啊。啊？你要送他去。你要自己去应征哦。哦，自己去应征，我看他可能不会用你。为什么不会？你那么年轻，我派3个，我们有4个老师一起去耶，不是只有你耶。你同一个地方搞不好派，比如说有4个老师跟我讲说，老师我要毕业证书。对不对？那有这4个老师，我跟你讲，这4个老师我都让你去，大家竞争嘛，拿刀互砍啊，对不对？那你就说辞又比我一模一样，大家都一模一样，就知道感情办出来啊，对不对？我没办法，那你要拿就拿刀互砍 ，OK 啊，我没有意见了。啊，如果我这样全班宣布了，就1个人有意愿，那就是这3个机会都给你。对不对？那如果有5个人有意愿，那当然就是分配啊。我就说，为了公平起见，就是我都跟你讲，然后让这些主任都面试你们嘛，你们自己去跟他联络，我给你电话，你自己跟联络，他会从这5个老师里面再互设1个，对不对？不干我的事啊，你们赚钱不分我，对不对？还给你们奖励，还给你们吃便当、喝饮料，多的，我烫蒸，我烫凉，我只是希望说你们。对这个作文教学如果有兴趣，将来我开作文分班，我还可以你们不嫌弃可以到我的分班来上班。我唯一小小的希望就这个而已哦，其他都没有喽，其他都几乎是用义工的性质，用牺牲奉献的性质在做这种伟大的工作，吹薄啦，我跟你讲，前后我的讲师费我算进去，我为了这个师训花6万块，第1任就花2万。然后我在那个东海大学上课，那钟点费我那天一天6000块嘛。我讲1天的课可以给我6000块，我有4天的课，6、4、24，24000，对不对啊？7天啊，还有不好意思，6、7、42，对，7个礼拜。那当然他是用那个讲师的方式的那个钟点费给我，已经是最高。他说那是讲师的钟点费是最高的，然后来给我，然后那个中餐治理嘛，东海大学是中餐治理，还是他们有出吗？没有嘛，中餐都治理。所以我为各位老师付出了这么多，就是希望你们能够鼓起勇气，带起钢盔，杀敌，冲出去那这个观摩就是这样子，你挑一个时段来观摩，观摩完了之后还要试教，试教就是你挑的哪一个苦主，你就是以那个时段的那个班为主。当然，比如说他挑的是林老师的班，林老师也要在后面全程听完，我还是要给他钟点费哦，那是他的班啊，只是。他给你机会上台试教，所以你包括阅读测验、包括修辞、包括成语，你都一手包办哦。这些学生大概后面有林老师在压着，不会有造次的情况不会有造反的情形。秩序上可能比较不用太担心，然后秩序也很好了你只要不要出太大差错，大概整个班就会很顺利的上完。那我也要给他薪水哦，我另外再给你薪水。300块1堂课，我再给你看哦，掏心掏肺掏小肠，我其中做老师我在师资班做老师，我再给你，我给你我自己的班，给你开课，开完课之后再给你试教，试教再给你300块，就是希望你变成一个堂堂正正的作文老师，然后有办法出去杀敌，因为你们介绍出去也是跟我的脸面有关当然。我也要顾虑一下我的教学品质
那这个呢，市交的老师我会给你300块。那你要负责全程规划，包括语文跟作文，它必须要连贯了。我刚刚讲过了，你下礼拜是台风来袭，这礼拜你就要跟下礼拜有关。我唯一的要求就是课程要连贯啊。那你要影印，这300块当然不是全部拿来扣给要修了啊。你要负责影印班上的学生的讲义啊，比如班上如果15人，1张讲义，一堂课用到3张讲义，那你就要花45元去影印，这个钱你要自己出，我不会出来啊。那你自己去到影印店，有的影印店是1块钱，有的影印店是2块钱，你自己去找啊。那基本上在中兴大学或师院附近的影印店都是1块钱。这试教跟观摩必须要在1年内完成啊。换句话说，现在6月底了嘛，就从7月份开始实施嘛。那一个班我只会安排1位，夫妻拆开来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就是要磨练你们胆量啊，你们同学拆开来，姐妹拆开来，我就是要磨练你们胆量啊，要单兵独立作战的能力啊，因为你杀到外面去之后，你就是单兵独立作战了，这样没问题。好，这毕业证书的部分，你今天就要跟我讲，因为我要印，那个要另外再花，要花大概1、2千块印毕业证书哦。那反正呢，我是希望说这师训好好的办，我把它办好。我是不是超过时间？那我们先休息10分钟啊，先下课，谢谢各位老师。